直播吧，九月三十日讯，北京时间九月三十日周日17:30，2018赛季中超联赛第24轮，天津权健在主场迎战重庆斯威。目前双方已经公布了本场比赛的首发阵容。天津权健首发：一张路，四刘一鸣 U23， 18张成，21全静元，25米浩伦，6裴帅，8张修雷 U23。39王永珀，9杨旭，10帕托，17苏元杰 U23。 重庆斯威首发：1邓小飞，4罗浩 U23， 19唐家树，20柳乐，26袁敏成 U23， 7冯静，8丁杰，10彭新立，30费尔南迪尼奥，32费尔南多，27卡尔德克，